天冷了，试试煮一锅既能暖身又有营养的菌菇鸡汤吧。食材我用菌菇包，准备生姜还有请摊贩剁好的半只鸡，冷水下锅，加入姜片，简单的焯水，去除血沫，捞出备用。加入泡好的菌菇包，包含菌菇水，少许的盐，盖上盖子煮15分钟。这时候满屋都会是菌菇香气。加入焯好的鸡肉，再煮上8分钟，简单又好喝的菌菇鸡汤就完成了。